很多人问我说：“阿军，五一马上就要放假了，网约车迎来了这个爆单的高峰时期。那么五一这几天怎么样跑才能跑多一点钱，流水才可以高一点呢？”那么站在老司机的角度给大家分析，就是五一这几天的时间，从29号、30号、5月1号、5月2号，就是放假的这几天吧。我的建议就是大家可以尝试一下跑顺风车。顺风车的话，一天搞个2K。问题是不大的，为什么呢？给大家看一下这几天的订单，看一下啊，我现在在深圳，我按照这个价格排名，你看29号的单子啊，这很多是到外省的都有，但是我们看一下，就是看一下省内的吧，出发时间最早，再选一个位置。东莞的选个广州的吧，深圳到广州的，深圳到广州价格最高，我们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150，2个人，这应该都是只有70-80公里吧。这个时候价格也是最高的，单很多，从28号、29号到5月2号的单，大把的单。平常的话，这些单都已经被秒了，可以看到现在随便你接，这就是五一呀。看到了吗？五一这几天顺风车平台的单子也是爆单的，但是我建议大家不要跨省哈，跑市内就可以了。比如说你是在，反正就是市内珠三角的就 OK 了。一个单子一般来讲，你还可以加价，因为现在接单的车肯定少，很多人都放假回去了。跑车的也少了，但是这个用车的需求肯定是比较高的，而且这个时间段这个高速都是免费的，是吧？所以不用谈高速费。但是呢，由于这个车辆紧缺，很多人是打不到车的，所以也可以谈价格，这是可以谈的，对吧？高峰期嘛，所以就是建议大家跑市内啊，每一趟车都拼满，180公里的、150公里以内的单子是最爽的，拼满一趟的话至少是500-600块钱。一个来回，每天一天搞2个来回哈，2个 K， 问题不大。如果是跑快车的话呢，就很辛苦了，不可能跑到2个 K， 最多1000多一点。如果跑快车的话，想高流水，我是建议大家跑那种可以选单的一些平台哈。你如果这个时候扫大街，那你就是真的是有点二了啊。OK， 就给大家分享那么多，五一具体该怎么跑，老司机我相信心里已经有数了。拜拜。